当吉米的状态愈发稳定的时候，叶晨与林婉儿已经驱车抵达了滇南普洱。这座以茶命名的城市，距今已经有1000年以上的历史。这里不仅是当年茶马古道的驿站，现如今也是普洱茶的重要产地。林婉儿当年离开大理时，将父母的骨灰从大理带出，最后便葬在了普洱。300多年没再回到这里，林婉儿已经完全记不清这座城市原来的样子。据林婉儿所说，她当年从大理只带出了父母的骨灰坛，在普洱埋葬的时候，也是偷偷选了一处风水宝地，将2个骨灰坛埋了，并没有给父母置办棺椁，更没有修建坟墓以及墓碑。想在这里找2个300多年前埋下的骨灰坛，基本难如登天。不过好在林婉儿记得，当年悄悄埋葬父母的地方是一座名为二郎山的茶山，而且林婉儿还记得自己将父母的骨灰坛埋在了二郎山最大最粗的一棵普洱茶树下面。只是现如今的地图上，在普洱地区范围内已经搜不到二郎山的任何信息。叶晨把车开进普洱市区，与林婉儿一起找了普洱当地几个老学者，一番查证过后才得知，在普洱市郊曾经确实有一座山命名为二郎山，只是这座山在过去的几十年里改了多个名字，最早是民国时改过一次，解放后改过一次，60年代运动兴起，为了在山上立标语，还改了一次。到了70年代末，运动结束了，又改了一次。最后一次改名是20多年前，改名为志成山。据说这座山以及它周边方圆20多里地，是普洱一个非常有名的茶叶产区。从清代开始，这里的茶产业就逐渐形成规模，至今已经成了普洱最好的茶叶产区之一。而这座山之所以改名为志成山，也是因为20多年前，这整个茶叶产区都被滇南一家名为志成集团的企业高价买了下来。在那之后，志成集团将其改名志成山，又逐步将这里打造成了自家最大最顶级的茶园基地。现在志成集团的茶叶已经在国内外有了比较大的知名度，产品线也主要以中高端普洱茶饼为主，其中志成山产的至臻系列便是志成集团的王牌产品，一块茶饼的正常售价至少都是万元起步。知道了二郎山的现况，叶晨便在导航上找到了志成山的位置。因为这里已经被志成集团开发了20多年，所以交通状况也非常好，从市区开车40分钟就能抵达志成山的山脚。林婉儿这些年都没回过华夏，她一直很担心二郎山会遭到破坏性的开发开采，一路上提心吊胆。等志成山真出现在眼帘的时候，她悬着的心瞬间放了下来，因为这里的山与300年前的山没什么变化。虽说二郎山改了名，但因为一直都作为茶叶产区，所以历年来都没有进行过大刀阔斧的改造与开发。最大的开发痕迹就是志成集团自己修了一条水泥路，从国道直通山下，而且他们还在山脚下的平原地区建了一个茶叶加工厂。当车距离二郎山还有10几公里距离的时候，车前的视线中已经能够看到这座郁郁葱葱的青山。一旁的林婉儿也已经有些按捺不住的激动。叶晨见他一直紧张的不停揉搓双手，忍不住问：你确定你父母就葬在这座山上？确定。林婉儿道：山的名字虽然变了，但样子没变，一定就是这里。说着他又道：只是不知道那株普洱茶树还在不在，若是树不在了，找起来可能有些困难。叶晨道：没事，我陪着你找，一直到找到为止。林婉儿感激地点了点头，对叶晨道：
那株普洱茶树若是还活着，应该有1000年寿命了，绝对是这里最大最茂盛的一棵茶树。说着，他忍不住感慨一句，不过它跟天池边上那株万年寿命的普茶之母比起来，还差得远。叶晨笑道，1000年和10000年，这里面差了不知道多少辈分。随着距离越来越近，二郎山的细节也能看得愈发清楚。林婉儿她指着靠近山顶的一棵格外茂密的茶树，激动地对叶晨说道，如果我没错的话，我父母的骨灰就被我葬在那棵树下。叶晨抬头望去，果然看到在接近山顶的一侧峰线上，有一棵硕大的树木耸立其中，整座山基本都是规格统一，约莫1米多高的茶树，唯独这棵树长得格外高大，所以即便离得很远，也能分辨得出。一想到林婉儿说过的关于普茶之母的故事，叶晨倒也不觉得惊讶。想来这棵茶树虽然肯定比不上普茶之母，但应该也是历史悠久，颇有灵性的。车快到山脚下时，叶晨一下子有些犯了难。制成集团依托山下的制茶厂，用铁栅栏将包括二郎山在内的几座山全都围了起来。铁栅栏的上方甚至还有监控探头，以及一圈圈带着倒刺的铁网。水泥路虽然通往山脚，但距离山脚还有1公里的时候，就被园区的大门拦住。叶晨只能将车停在大门处。岗亭内，一名保安见状立刻跑了出来，一路小跑到车窗边，警惕地问叶晨，你们是干什么的？叶晨便道，师傅，我想找你们这里的负责人谈谈合作，麻烦给通报一下。既然二郎山已经成了制成集团的资产，那外人想进去肯定是不容易的。而且叶晨是带林婉儿来祭拜父母，偷偷摸摸的进去总觉得有些不太合适。那保安一脸好奇地问叶晨，你贵姓？哪个单位的？我们今天没收到访客通知啊。叶晨笑道，我是从华东过来的，听说你们制成集团很久了，也很想做一做茶叶生意，所以就过来拜访一下。保安摇头说道，不好意思，我们这里没有预约是不能随便进的，就算是市里领导来都得提前预约。叶晨有些好奇地问道，师傅，你们这怎么管理的这么严格，跟涉密单位似的？那保安一脸认真地说道，跟你讲，整个至成山的茶区那都是商业机密，尤其是山顶的那棵茶王，这些年没少有坏人惦记。说着，他绘声绘色地描述道，就上个月，我们这还抓住俩小日本子，他俩溜进来想偷我们茶王的枝杈回去嫁接育种，刚靠近就让我们抓住了，被我们打成了猪头。从那之后，我们里面3步一岗，5步一哨，山顶茶王那里24小时有保安盯防，无死角监控，上面还罩了尼龙网，连只鸟都不让落。叶晨不禁有些犯愁，要是照这么看，光明正大上不去，偷偷摸摸也不容易，毕竟这里到处是保安，还有无死角的监控，自己偷着上去也会被发现，总不能一路硬闯上去吧。那保安见叶晨也不像居心叵测的坏人，便开口道，小伙子，我跟你说，我们这里只是茶叶种植基地，还有茶叶的基础加工，真正的领导都不在这里办公。你要真想谈合作，就去普洱市区，市区有一座制成大厦，那是我们的总部，你谈合作的先去那边预约，要是那边安排你们来这里参观，自然会通知我们的。一旁的林婉儿神情有些低落，但还是轻轻扯了扯叶晨的衣角，开口道，要不咱们先去普洱找他们集团谈谈吧。叶晨也知道这种情况想进去怕是不容易，只能从长计议，于是便点了点头，对那保安说道，那我先去市区看看，谢谢了师傅。
保安摆摆手，不客气，你们慢走。叶晨原地掉了个头，便准备返回市区，同时忍不住埋怨自己道：早知道我该先在普洱市区了解清楚具体情况，先去找那个志成集团聊一聊，现在赶回市区，估计他们也该下班了，这样最快的话也要等到明天。林婉儿摇头道：不用这么麻烦了，听刚才那位保安师傅的意思，那棵茶树戒备森严，24小时监控无死角的拍摄，保安也是24小时轮岗，就算咱们想办法混进去，我也没办法祭拜。而且那里这么多年都被当作茶叶产区，现在忽然说树下面埋了骨灰，还有人去那里祭拜，一听就不像是近代会发生的事情，反而会引人怀疑。我看咱们不用折腾着回普洱了，这里距离版纳还有100多公里，咱们直接去版纳吧。叶晨想了想，开口道：不如直接把志成集团买下来吧。啊！林婉儿一怔，脱口道：这也太兴师动众了吧。叶晨无所谓地说道：没事，一个卖茶叶的集团，而且还不是滇南最大的，估计是值几10个亿就顶天了。这件事我来办。林婉儿忙道：我是担心吴飞燕的中军都督府在滇南根深蒂固，虽然他们现在已经进入静默期，但如果滇南有太大的动作，肯定还是难逃他们的耳目。叶晨摆摆手，十分淡然地说道：没事，正常的企业收购而已，碍着他们什么？更何况谁能想到你会跟茶叶公司扯上关系？毕竟你离开大理之后，吴飞燕就没找到你的下落，他根本不知道你离开大理去了哪里，也不知道你将父母葬在普洱，更不知道你在版纳守着普茶之母生活多年。你之所以担心，是因为这些线索你自己知道，所以你害怕别人能捋清其中的关系。但对除了你之外的人，只要漏掉其中一环，就不可能复盘出完整的证据链。说着，他看着林婉儿，语气坚定地说道：这件事交给我，你就别管了，我会把一切都安排好，你等我打个电话就好。林婉儿此刻轻咬着嘴唇，也觉得叶晨说的有道理，而且叶晨忽然把这件事揽过去，也让他心里第一次有了一种可以依靠别人的感觉。思忖片刻，他轻轻点了点头，感激地低声道：那就有劳公子了。叶晨微微一笑，立刻掏出手机给苏之瑜打了一个电话。苏家在外界看来本就是叶家的死对头，如果这个志成集团让苏家出面来买，自然也就更加稳妥。电话接通，苏之瑜在电话那头欣喜又带着几分恭敬地问：叶先生，您打电话给之瑜有什么吩咐？叶晨开口道：苏小姐，我找你帮个忙。苏之瑜忙道：叶先生，您跟之瑜不必这么客气，有任何事情您都尽管吩咐，之瑜一定全力办好。叶晨道：你现在就帮我把滇南的志成集团买下来，越快越好。本期视频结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就不会错过精彩内容。